大家好，这里是云游日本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城市是意大利的佛罗伦萨。佛罗伦萨位于意大利托斯卡纳大区，是一座迷人的城市，闪耀着文化、历史和艺术之光。这座城市被誉为文艺复兴时代的发源地，以其无与伦比的文化遗产和美丽的风景而著名。首先，佛罗伦萨是艺术的殿堂，你可以在乌菲兹美术馆、佛罗伦萨大教堂、皮托宫等地欣赏到达芬奇、米开朗基罗、拉斐尔等伟大艺术家的杰作。这里还有许多博物馆和画廊，为艺术爱好者提供了无尽的探索之旅。其次，佛罗伦萨的建筑也令人叹为观止。佛罗伦萨大教堂的巨大圆顶、圣十字大教堂的钟楼、乔托之塔等标志性建筑都充满了历史和壮丽之感。每一座建筑都是一部活生生的历史书，记录着城市的兴衰和复兴。不仅如此，佛罗伦萨也是美食的天堂。这里有托斯卡纳美食的精髓，包括美味的意大利面、橄榄油、红酒和招牌佛罗伦萨牛排。在当地的小餐馆里，你可以品味到地道的意大利美味。最后，佛罗伦萨的街头巷尾散发着浓厚的浪漫氛围。沿着阿诺河漫步，欣赏夕阳下的城市风景，或者在城市的古老广场上感受当地的生活气息，都是难以忘怀的体验。佛罗伦萨是一个充满魅力的城市，汇聚了文化、历史和美食，它无愧是意大利之旅的亮点之一。前来探访的游客将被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所陶醉，留下难以磨灭的回忆。我们佛罗伦萨航拍之旅的第一站是圣母百花大教堂。圣母百花大教堂是佛罗伦萨最著名的宗教建筑之一，也是世界上最美丽的教堂之一。这座宏伟的大教堂位于佛罗伦萨市中心的圣母百花广场旁边，是这座城市的标志性地标之一。这座大教堂的最令人印象深刻的特征之一是其巨大的红色圆顶，由布鲁内莱斯基设计，是世界上最大的砖穹顶之一。内部装饰精美，有壮丽的彩色玻璃窗、祭坛和壁画，展示了文艺复兴时期的艺术精华。圣母百花大教堂内壁画堪称艺术珍品，其中最著名的是由吉奥托·迪邦多内创作的《最后的审判》壁画，位于大教堂钟楼内部。这壁画以绚丽的色彩和栩栩如生的画面，生动地描绘了末日审判场景，堪称文艺复兴绘画的奠基之作。此外，大教堂内还有许多其他壁画，如马萨乔的圣母子像和多梅尼克·迪迈奥的地球仪壁画，都为这座宗教建筑增色不少，让人沉浸在艺术的氛围中。圣母百花广场是一个热闹的城市中心广场，被认为是佛罗伦萨的心脏。广场上有许多咖啡馆、商店和餐馆，游客和当地居民在此欣赏大教堂和钟楼的壮丽景观，享受轻松的时光。此外，广场上还经常举办各种文化和艺术活动，如街头表演和音乐会。圣母百花大教堂及其周围的广场是佛罗伦萨的文化和历史宝库，吸引着游客和朝圣者，提供了一个独特的机会，探索这座城市丰富的遗产，同时欣赏其美丽的建筑和生动的城市生活。佛罗伦萨的圣十字圣殿是意大利最重要、最宏伟的教堂之一，也是世界上最大的弗朗西斯科会教堂。它坐落在佛罗伦萨的市中心，以壮观的哥特式和文艺复兴风格建筑而闻名。圣十字圣殿内葬有许多伟大的意大利历史人物，包括但丁和朱塞佩·维尔蒂等。这些坟墓和纪念碑是文化遗产的珍宝，吸引了成千上万的游客和学者前来朝圣。此外，圣十字圣殿的内部装饰豪华，拥有一系列壮丽的壁画、彩色玻璃窗、雕塑和祭坛。其中，圣母升天壁画是一幅令人叹为观止的作品，描绘了圣母升天的场景。这座教堂也是佛罗伦萨圣徒朝圣之旅的一部分，因为它承载着弗朗西斯科会圣人圣殿的遗产。无论是宗教朝圣者还是文化爱好者，圣十字圣殿都为人们提供了深刻的历史和宗教体验，同时展示了佛罗伦萨的杰出艺术和建筑。大卫像是文艺复兴时期伟大雕刻家米开朗基罗的杰作之一，也是世界上最著名的雕塑之一。这座大理石雕像于公元1501年至1504年间创作，描绘了圣经中的大卫在面对巨人歌利亚时的英勇场景。大卫像的精致细腻、真实生动的解剖结构和雄伟气势令人叹为观止。它代表着文艺复兴时期对人体形态和比例的精湛理解，以及艺术家对完美的追求。这尊雕像原本放置在佛罗伦萨的市政府广场，但后来由于保护原因，
被转移到佛罗伦萨美术学院的展览厅内。如今，大卫像成为佛罗伦萨美术学院最珍贵的藏品之一，吸引着世界各地的游客和艺术爱好者前来欣赏。这座美术学院还展示了许多其他杰出的文艺复兴时期艺术品，使人们有机会沉浸在佛罗伦萨丰富的艺术和文化遗产中。佛罗伦萨的皮蒂宫是一座壮丽的文艺复兴宫殿，坐落在意大利佛罗伦萨市中心阿诺河南岸。这座宫殿最初由佛罗伦萨的贵族家庭皮蒂家族于15世纪初建造，后来被麦蒂奇家族购得，并成为他们的主要住所。皮蒂宫展示了典型的意大利文艺复兴建筑风格，其壮观的外观和内部装饰令人叹为观止。宫殿内部豪华壮丽，包括华丽的大厅、壁画、雕塑和装饰艺术。今天，皮蒂宫是世界著名的博物馆，珍藏丰富的艺术品和历史文物，如绘画、雕塑、服饰、家具和珠宝。它的收藏涵盖了大量文艺复兴和巴洛克时期的杰出作品，包括拉斐尔、提香、蒂香、卡拉瓦乔等著名艺术家的杰作。皮蒂宫还拥有美丽的花园，供游客漫步欣赏壮丽景色和城市风光。这座宫殿代表着佛罗伦萨丰富的历史和文化传统，是城市的象征之一。它吸引着世界各地的游客和艺术爱好者，为人们提供了独特的文化体验和博物馆参观机会。佛罗伦萨的老桥是一座令人着迷的历史桥梁，位于意大利佛罗伦萨市中心，跨越美丽的阿诺河。这座桥的独特之处在于，它不仅是一座壮丽的建筑，还是一个独特的购物和文化胜地。老桥可以追溯到1345年，但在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，它是唯一未被毁坏的桥梁，这使它成为佛罗伦萨的珍贵历史遗产。这座石质的拱桥具有特殊的3层结构，最引人注目的是桥上的商店。这些商店主要以珠宝、黄金、银器和首饰为主题，而且多数由家族经营，代代相传。老桥的美丽延伸到奇景观，您可以从桥上欣赏到壮丽的阿诺河美景，以及周围的佛罗伦萨市中心建筑，如乌菲兹美术馆和佛罗伦萨大教堂。桥的2侧有小壁画和雕塑，为游客带来更多的文化和艺术体验。老桥是佛罗伦萨最具代表性的地标之一，吸引了全球各地的游客。他们在这里可以一边欣赏古老的建筑和风景，一边购物，同时感受到这座城市丰富的历史和文化。它是佛罗伦萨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展现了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。佛罗伦萨的共和广场是这座美丽意大利城市的心脏，代表着佛罗伦萨的文化和历史。这个广场位于市中心，是一个充满活力的地方，汇聚了游客、当地居民和艺术家。共和广场的历史可以追溯到罗马时代，但它在19世纪重建，成为现代佛罗伦萨的象征。广场的中心是一座美丽的喷泉，它是19世纪末的杰作，被4尊雕像环绕，分别代表音乐、文学、科学和艺术。广场的一侧是壮丽的卡法洛宫，这是佛罗伦萨最重要的商业建筑之一，如今已成为时尚店、咖啡馆和餐厅的所在。广场的另一侧有一排彩色建筑，其中一些是精致的酒店，提供住宿体验。共和广场经常举办各种文化活动和市场，为游客和当地居民提供了丰富的娱乐选择。无论是漫步在广场上，欣赏美丽的建筑和喷泉，还是在附近的餐馆品尝美食，都能感受到佛罗伦萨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。这座广场不仅是一个重要的交汇点，也是文化、历史和娱乐的象征。它承载着佛罗伦萨丰富的传统和精神，吸引着游客和居民聚集在一起，享受这座城市的无尽魅力。本期关于佛罗伦萨的介绍到这里就快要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看到片尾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内容，请帮忙点赞加关注，下期视频再见。